我叫它，就我小猫，我叫它一声，它就答应一声。嘿，今天我们来试一下给它取名字有没有反应。小猴子，小猴子，哦，答应我。小猴子，小猴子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小猴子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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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猴子过来，小猴子，小猴子。到我们贴地矮的小拿破仑了，小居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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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我们小猪猪爬得很远了，你叫它就爬过来，爬得很远很远。小居居，过来过来，小居居，过来，小居居，小居居，小居居，我们小猪猪是很可爱的，真的像个小猪啊！你好像个猪啊！小居居，小居居。我叫它，就我小猫，我叫它一声，它就答应一声。嘿，大家看见吗？小啾啾，小啾啾，小啾啾，小啾啾。看来你很喜欢这个名字，名副其实的胖啊！看看这个肚子，看看这个肚子，小啾啾这个大肚子，真的很胖。也很像只小猪猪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，小猪猪？小可爱，有反应哦，小可爱，小可爱。看来小可爱很喜欢这个名字哦。小可爱，小可爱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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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可爱，过来，小可爱，小可爱。叫它一声，它就应一声。呆呆，呆呆，呆呆，呆呆。哦，好像听懂我在叫它啊，呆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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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